试试。1、2，走，给油。我们在这块扎营，遇到一个，这是大通吗？现车了是吧？啊？大通嘛。需要救援吗？哎，大哥，需要帮忙不？暂时不需要啊。那就试一下那个啊，放点那个沙，放点沙呀。好吧。你放前面没有用，你这不是市区的吗？那你放前面没有用。我本来就是全区的呀。啊，那你试试吧。需要救援之声，免费的啊，免费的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好，不用谢。四川的，四川的。啊，四川的。防滑沙。对。啊，这个好像没太大用。先试一下。啊，你试下前驱的这是。对，前驱的。看这边的，它是前驱的。我们在贾干坝的一个临卡，类似临卡的小河边，在这扎营呢，碰到这个四川的朋友现车了，看他能出来不？差不多，哎，差不多，他加防滑沙差不多能出来。他加那个加防滑沙差不多。要不给你推2把呀？推一下。推一下试试，哥，搁后边推一下试试。我自己不行。嘿嘿嘿，一起推一下试试来。谢谢。啊，不用谢。来1、2，推一下试试。 1、2，走，给油。你把方向，哥们儿，把方向往右打一点，往我这打一点，打直了，打直了，差不多，差不多能出来。你把方向往这边，再往这边打点，再打点，往右打点，好。哎呀，不行，不行，这里头这都纯水了，很深，越晃越深，到最后脱不开找我。其实还有个办法啊，那个木板子绑那个轮胎上就出来了。我有偷他看那个什么绳，他不是他容易那什么，容易打到轮毂。走了一点了，已经。他现在主要是打滑嘛。你拿锹把前面再清理清理，让它干到硬底子就可以了。刚刚已经干到。我看出来了，这大哥也不着急，就想享受这种乐趣，都带着防滑沙呢，好不容易现车能一下出来吗？对不对？就喜欢这种乐趣，肯定的。我要不给你拿个装备，防滑的那个绳啊。我有防滑链，我有。不是防滑链，是偷看那个板儿。他这儿支不下去。绑轮胎上的。绑的是吧？对。那得把它不好整，不整。可能不好弄。我看你那个轮毂能不能绑啊？不好弄。可以，哎，绑不了，我操，那个轮毂绑不了。啊，现在大双上去了啊，大双上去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开出来。不用倒，直接走。上来了，直接走就行了。我把这个扩过。上来了。等一下。垫个木头不就行了吗？
垫个石头也行啊。可以。哎，垫块石头要吧？这个石头也滑，没有那种。但至少只要不是泥，只要有个垫的，你的石头会压到泥里面，就能够有点摩擦力。垫石头吧。垫石头吧，不行不行不行，石头不行，抵住了。把它垫到它那个它的沟里面，把它往上塞，轮胎就能往上抬一点。穷苦车也拽得了。啊？穷苦车也拽得了。它有绞盘，但你怎么开过来呀？啊？那边有条河。有条河，那就只能绕。从这边下，从这边下，那边全是稀泥，全是烂泥巴。别费劲了。还得拿你车。来拿我车吧。走吧。从哪开过来呀？能绕过来。有一个能绕过来。河对岸这俩，30米有了吧？30-40米有，够长吗？绞盘。哦，有绞盘那就好。对。有绞盘。你们什么时候来的？啊。赶紧收拾收拾。你看我们，咱们正搁这享受生活呢。是，行，做好人好事挺好。嗯，差不多能够了。嗯。哎呀，你这个绞盘多少米啊？我还有绳啊。哦。我是好人好见。好人什么？好人好见。走，出发。啊，把这个风绳解开。大双救援从来不要钱。你跟说好了，免费拖坏了不管啊。走。够长吗？啊？我操，这是个大木头。我操，这简直活动呢！哦，绳子，拿绳子去了。它上面有拖车钩吗？它上面有拖车钩吗？滑轮，哎呦我去，这么长呢！专业啊，专业救援队啊！啊，这里还有条河，还要甩过去。怎么开过去？不用开过去，这么拉得过来吧？差不多。这么长绳子啊？哎，不行了，到头了吗？没有。你摁呢？像拔河似的，你在这里。还差多少？往这边甩，直着甩，甩直。你车再往前一点就差不多了。牛逼！这么长个绳子，专业的，专业救援。
够不够？才5米。哪有5米啊？哎，我车上有一根5米的，没有。完了，你这好危险！还差多少？差5米。还差几米？啊？还有没有？还差5米？有那么远吗？还有绳子吗？有。专业队肯定还有，你看没？能没绳子吗？是不，双哥？多整几股，整3、4股就够了。哎呀，隔岸观火不哥？隔岸观火，是够长不？够了。我扔了一个，我又就那个刚才那么粗的，我扔了一个，为啥扔？那个坏了，反正就是也能用，我也扔了，那家得10多米。以前我那够老远了。哎，大哥，整成4股啊！那个绳不太结实。他怎么往这边开呢？啊，他想停在这里是吧？上个眼看看去。得。这多好玩呀！这小姐姐是谁呀？就是帮你们拉车的这个。 4股吗？够长吗？小姐姐，你过来吧。对。可以了吧？来上车。我说你这是钢丝啊，不是钢丝。上车。那你呢？你这里能遥控到吗？能。这么远能遥控到？对，上车挂1档啊。离远点。别崩了，离远点。你看我车能不能？你车别拽下来呀！你在河边儿。哎呀，轻轻松松，来，轻轻松松出来了。看看车都不用动，轻轻松松，好，出来了，轻轻松松。哎呀，轻轻松松出来。